上师兄周边商城带小鹿回家。泡泡堂七十万人等你来组队。我叫白小飞，我的身边发生了无法想象的灾难，我要活下去，并且要救助更多的人。 小薇，你要等着我，一定会把你救出来的。你！我靠！你们俩傻妞怎么还在那儿站着呢？ 走楼梯，这栋楼很不对劲喂，你们几个哪儿都别想去，开玩笑吧？看上去根本没有受伤，不可能啊！那可是手雷啊！哥哥，你说放他哪里好呢？那当然是，让 <laughs> 我来。 我一弹，等一下，那可是炸弹呢！尾巴，疼死我们了！没有了尾巴。 就没办法挡子弹了。啊！病病！好了，走吧。快跑！妈妈呢？我找妈妈了。你们先走吧，这壁虎的愈合速度越来越慢了。 如果再给他一个炸弹的话，喂，你炸弹都用光了吧？你不是答应了那个小姑娘要帮她找到妈妈吗？答应了小孩子的事情就要做到啊！这个帮我寄回老家啊！等一下。 我知道这扇门拦不住你，但你的任务是门里边的那三个姑娘。门这边就交给我吧，带小鹿找到妈妈，送他们去安全的地方。放心，我可不一定会死、啊。哈哈哈！尾巴好像大了耶，帽子。小飞，走、啊。你说放在哪里？ <laughs> 我靠！好黑啊，什么都看不见了。小佳，把你的手机借给我。啊、什么东西？长得跟个石榴似的。 是什么？好像是蚊子卵，好的，只要不碰到就好了。我去，看好脚下，千万别踩到它。小球，小球球，小哥哥。哥哥 到三楼了，我去，路已经完全被堵住了。小飞，我们赶快离开这里吧。没办法，只有去试试电梯了。希望之前电梯里的师兄已经走掉了。小飞，你们快走！ 升电梯，小飞，电梯已经被完全腐蚀掉了。啊、这栋、个、楼里怎么反而比外面更凶险？至于你，安心的去死吧！居然还带腐蚀液体，这是要拍异形吗？小飞，你的衣服上，啊，连血液都有腐蚀性。啊，糟糕，我去。 把蚊香都扔给我，不知道这样管不管用。小飞，快来，这扇门开着。啊，那些蚊子只是灵活，但攻击力不强，这种人应该进不来。你们几个从现在开始要时刻待在我身旁，因为种种迹象表明，我们现在已经进入感染区了。 从现在开始，任何一个角落都可能钻出感染者来，一定要格外小心。叔叔，刚刚那个戴绿帽子的叔叔去哪里了呀？小鹿，要好好谢谢那个叔叔，他继续去楼上帮小鹿找妈妈了。嗯，小鹿很喜欢那个叔叔，他的样子很很苦，不对，是很酷。嘿嘿嘿嘿，小飞。 现在已经是傍晚了，我们又被困在了这里，怎么办？这里只是三楼。